大家不介意的话，一起开你们的电话的灯，好靓好靓好靓的。很想要求你会三更半夜陪着我，然而我怕我的声音你已听得太多，怎么可能要你每次开心快乐全为我，还怪你你跟自己也见得比我多，期待你的花会开。听你们说啊，其实自己也都讨厌期待。杨子这边私信给我的消息是，怎么我会兴奋狂热，什么都想，什么